小珍，我也有错，我是你的姐姐，却从来没有尽过姐姐的义务，反而是你一直处处让着我。以后我们都不离开爸爸了，好吗？嗯，好。小珍，其实我也有事情瞒着你。那天晚上你走之后，电话还被你挂断了，我一着急就找了老板。其实我一直都知道这件事情，所以才会到医院把信拿给你看的。不过我发誓，这是我最后一次瞒你了。不，你做的没有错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问题。对不起，程哥哥。小珍啊，那你刚才答应我的和小程的婚事，打算什么时候举行？我拒绝他这么多次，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。啊，你还不明白什么意思啊？难道还要让女孩子主动啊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啊！小珍，我爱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齐思慕，我也要。既然事情都已经解决了，那我们走吧。去哪儿？结婚。结婚？结婚？结婚？乔乔，去呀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爸爸，结婚？小谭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帮忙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先上车，我再跟你说。其实叶小珍的事情我之前就知道，在来之前我已经和夏叔叔说好夏叔叔，思慕，进来吧。夏叔叔，你还没睡啊？你小子肯定是猜到我没睡才来的吧？有什么事说吧。乔乔在我那儿。我知道。我要娶她。我要娶乔乔。什么时候？明天下午7点。好，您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照顾乔乔。别再让她哭了，否则我不会放过你。谢谢您，夏叔叔。去吧，他一个人怕黑。好。好啊，原来你和他们一起瞒我。现在哪还有时间说这些啊？进去吧。秦先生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就等二位了。衣服也准备好了，就等您二位了。谢谢你啊，思慕。想跟你结婚的时候你不想，现在却猴急成这个样子。哪那么多废话呀，再不去就来不及了。
秦总肖小姐来了。哇，真的太美了！老板好帅啊！恭喜恭喜秦总！快走吧，老秦。祝贺你，姐姐。嗯，爸爸在等你。好。乔乔，爸爸陪着你。美酒飘香，迎来良辰吉日。下面有请新娘的父亲带领新娘入场。去吧。激动人心的时刻到来了，现在有请新郎亲吻你的新娘。乔乔，我爱你。主人，三吻成功，小乖恭喜您重获新生。谢谢你啊，小乖。主人，你以后用不着小乖了，再见。小乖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这一切像做梦一样。怎么样，还像在做梦吗？来吧，朋友们，让我们举起酒杯，把最美好的祝福送给这对新人。难道忘了你对我说过的话吗？对不起，乔乔，你的爱我无以回报，希望你能原谅我。抱歉打扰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我想自己待一会儿。秦四部，我会祝福你的。谢谢。谢谢你，姐姐。那我们喝一杯吧。我夏乔幽祝秦思慕和叶小珍幸福美满。怎么了？是不是不舒服？秦思慕，本来前世毒死我的人不是你，也不是叶小珍，而是我自己。我实在是太傻了，为了爱你，我居然连性命都不要了。可是你呢，秦思慕？如果你爱我像我爱你一样，我怎么会有机会自杀？乔乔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？秦思慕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这么多年的感情你没有珍惜。我不想嫁给你了，我没有办法接受在你面前这么卑微的自己。乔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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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姐，你怎么了？乔乔，乔乔，你去哪儿？乔乔，乔乔，乔乔，我不善于表达自己的感情，可是我真的真的很爱你。我承认我有错，我希望你能给我一次弥补的机会。乔乔，你追了我那么久，现在换成我来追你，我一定能追上你。我会牢牢抓住你的手，再也不放开。主人，小乖，你没走。舍不得主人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爱自己，不能再做傻事了哦。因为小乖不会时时都在，爱你的人也会伤心的。谢谢小乖，我也舍不得你。嗯，我知道的。
会真的爱你不去吧。